逛街购物杀时间，还是观光客想体验台北人文文化，来一趟江街北大街，相信会带给你无比的满足与乐趣。感觉还蛮爽的。丰原松志路口，台北101大楼坐落在台北最精华的信义区，楼高508公尺，下雨了。地上101层，地下5层，是台北的地标。2004年完工后，到2010年之间，拥有世界第1高楼的纪录。目前，造型像竹子一样，外观不但具有律动美感，也蕴含节节高升、生生不息的意涵，开创国际摩天大楼。松寿路口。逛街、购物，感受这个地方的繁华，是城市旅行最普遍的方式。信义商圈被称为台北的曼哈顿，当然要去好好的逛一逛喽。信义计划区是台北市新兴商业区，台北市政府、台北101、台北世界贸易中心展览大楼、企业总部、百货公司、饭店、时尚餐厅、复合性书店和影城等众所周知的地标，都集中在这个区域里，形成台北最具国际化与指标性的信义商圈。信义商圈的建筑各有特色，街道宽敞整洁，规划完善。毗邻街区的百货公司、大型橱窗和公共设施十分有设计感。出入的人潮穿着打扮流行而有品味。最特别的是，商圈中的百货公司以空中廊道互相连通，无论情侣都可以用一种轻松悠闲的心情漫步其中，也可以从不同的角度观赏这里繁忙的街景和连日高楼所形成的特殊天际线。整个商圈流露出时尚新潮的都会气息，北巴其他国际一线城市。信义商圈是情人或朋友约会的圣地，逛街、聚餐、看电影、参加书店艺文讲座，或只是在绿荫人行道徒步区欣赏街头艺人表演，都很有乐趣。下雨。白天商业金融中心快速紧凑的步调，到了晚上，信义商圈摇身一变成为光彩夺目、浪漫迷人的都会风景。周末假日的信义商圈是一个超大型舞台，经常举办假日娱乐活动。影城中庭广场也常有流行音乐或电影宣传活动，汇聚更多人潮的商圈更加热闹、欢乐而充满活力。信义商圈是个属于新时代的商圈，拥有不同于其他地区的风情。想要认识台北城市新风貌，来这里就对了。捷运市政府站。现在我们来到了位在忠孝东路和基隆路交叉口的捷运市政府站，这里是台北市前往宜兰等公路运输转运站。地下5层楼，地上31层楼。地下2楼到7楼是百货公司，8楼到31楼是全球顶级的设计饭店。
地下2楼是台北捷运板南线，和百货公司以及台北市政府联通。1楼是长途客运转运站，中小东路上有多线公车，四通八达，地理位置十分优越，人潮众多。无论到市府洽公或逛街购物、吃美食都很方便，也是台北流行讯息的发送基地。台北市政府是台北行政中心，双十造型的建筑中是一个开放式的办公场所，占地广大。在这里办公的市府员工有上起时髦又热闹。捷运忠孝敦化站附近街区非常适合散步闲逛，巷弄里的潮流精品、个性小店或是时尚咖啡厅都各具特色与风格。无论是经典欧陆、美式都会、日本风情、韩国时尚，都能让你感受多元丰富的流行文化风貌。在饮食方面，中西料理、日本料理、异国美食、街头小吃应有尽有，美味又丰盛。通常大马路上的1楼多是店家，2楼有很多餐厅，3楼以上则有一些医美诊所进驻。另外，东区地下街从捷运忠孝敦化站连接到忠孝复兴站，全长共725公尺，游客可以完全不受天气影响，尽情逛街，非常方便。捷运忠孝敦化站附近还有人气景点。